前几期我们详细聊了2004年震惊世界的南亚大海啸，共夺走了全球将近30万人的生命。多位幸存者讲述了他们的惊险遭遇，而我们看到的曝光的现场录像犹如人间地狱，让人触目惊心。那么，面对如此巨大的灾难，人们不禁要问：海啸来临前有哪些奇异的先兆呢？海啸有没有办法预防呢？在此之前，请点击关注、收藏我们的频道。接下来我们一起一探究竟。为了解开南亚大海啸的谜团，多个国家的专家纷纷参与本次灾难的调查研究。这场海啸的波及范围异常广泛，从泰国横跨了整整6000公里，冲到了非洲，其长度相当于地球周场的1/7。海啸所需的能量根本无法想象，灾难发生的过程更是前所未见。一般情况下，海啸是由海底地震等极端变化产生的破坏性海浪，而地震是由于地球板块的活跃运动造成的。但是深海常见的8级地震根本就造不成如此巨大的破坏。最后，专家们经过多次的实验证明，引发海啸的原因是2块大陆板块在长期持续的挤压之后，造成了一条长达1600公里的板块断层。这种规模的断层是前所未见的，但之前一直是处于休眠期。专家们最后得出的结论是，此次引发南亚大海啸的深海9级大地震，足足持续了8分钟之久，释放了巨大的能量，最终导致了这1600公里断层的一处断层突然间出现了10米深的纵向裂缝垮塌，2个板块的边缘快速错层，于是瞬间腾起了数十亿吨的海水，这才引起了致命的大海啸。而每1吨海水带来的冲击力都相当于一辆卡车全速撞击的威力，破坏力极大，可想而知，当脆弱的人体遭到海浪冲击时的惨状。而这次印度洋深海地震产生的能量，相当于3万多颗广岛原子弹，能量转化形成了移动的水墙。深海地震引起的波动与海面上的海浪不同，一般海浪只是在浅水层波动，而地震所引起的水波波动是从海底到海面整个水层的起伏。另外，专家把地震前后的卫星画面进行对比后发现，当时海啸在深海中的移动速度达到罕见的900公里每小时。一般情况下是700公里每小时，当时海啸的速度相当于一架战斗机的飞行速度，因此才能在短短的几小时内就能横跨大洋。海啸在深海中的时候，波长宽而长，可达数百公里，海面只能看到低又宽的波浪，和普通的海浪一样，波高不足1米，几乎肉眼看不出来是海啸。而当海啸进入浅水区时，速度已经减慢为每小时数十公里。但由于海水的深度突然变浅，就导致波长减短，而波高急剧增高，海浪可达数十米。这样的水墙犹如一座大山，而水墙每隔数分钟就会再重复一次。而幸存者回忆，南亚海啸最高的水墙高达惊人的30多米。专家们发现，受灾严重的班达亚奇市海滩附近房屋的海水残留痕迹已经高于海平面10米，而市中心已经超过3米。另外，海啸前所未有的推动着海水横扫海岸线，最后深入内陆4公里的市中心，并且速度没有减缓，反而加速前进。当时第一波海水来临时，人们还能走路避开，但之后致命的浪潮水流速度急速提高。原来，先登陆海岸线的第一波海浪，因为受到大地的摩擦力阻力影响，所以行进比较缓慢，而随后的海浪则是在第一波海浪上行进的。由于行进的摩擦力大大减小，再加上后浪推动着前浪，所以速度快得很多。那么，为什么南亚大海啸来临前没有预警呢？原来，当时太平洋地区才有安装有海啸预警系统，而印度洋并没有相关设施，所以海啸来到眼前，人们这才反应过来。但是这时候想要逃跑已经来不及了。如果建立完善的监测预警系统，就能在地震来临前1分钟及时通知广大民众。要知道，在灾难中，关键的1-2分钟可以拯救许多生命，以及减少损失，也才能为沿海城市的居民安居乐业提供充足的保障。那么，海啸来临前都有哪些先兆呢？首先，海啸、地震、台风等自然灾害都会产生次声波，而有些动物能够听到这些声音，比如大象、鳄鱼、老虎，它们对于远处发生的这些灾害都会有所反应。例如印度洋的这次大海啸，就有一头大象听到海啸产生的次声波后，躁动不安，最后不听主人指挥，快速地离开了现场。
而那名乘坐大象的游客才因此幸运地躲过一劫。还有当时有人看到大批海鸟惊恐乱撞地飞过，大量的鱼游到岸边，而且比平时多出来好几倍。其次，当看到大海出现异常退潮或暴涨的时候，比如海水涨退潮的时间与平常涨潮退潮时间不一致，而且比平常退潮涨潮的速度快很多，涨潮退潮的幅度大，这时候就应该意识到有发生海啸的可能。还有，深海突然传来异常巨大的响声，并且海水一直在冒泡。而当时泰国的普吉岛上就有一个小女孩，因此拯救了100多名游客。当时他们正在阳光下的沙滩上享受惬意的假期生活，而他们不知道的是，即将到来一场毁灭性的灾难。小女孩蒂尼后来回忆说，当时海滩上的所有人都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但是她刚好知道，因为她在2周前上地理课的时候刚刚学过海啸的知识，知道海啸来临之前的前兆。当时还在海滩上玩耍的她，看到海水泛起了水泡，嘶嘶作响，就像水开的一样，她觉得很可能是海啸就要来了。害怕到极致的她对着自己的父母大喊：“海啸就要来了！”看到自己的孩子这么激烈的反应，他的父亲意识到了事情的严重性，马上把情况反映给了旅馆的工作人员。而就在大家撤离的几分钟后，巨大的海浪突然从岸边向旅馆涌来，来势汹汹。因为蒂尼提前的警告，上百位民众撤离及时，没有出现人员伤亡。而蒂尼当时所在的海滩也是泰国仅有的几个没有人员伤亡的海滩。那么，当遭遇海啸后，人们应该怎么做呢？由于在这种可怕的海啸面前，人类根本毫无还手之力，逃跑或者躲藏起来是毫无意义的。唯一的逃生方式就是进入坚固的建筑物，并且尽量往高处走，或者爬上牢固的大树，而且不建议待在车里，不然可能因交通拥堵就会耽误时间。如果已经在洪水里面，必须脱掉鞋子和外套，特别是棉服和比较重的鞋子。记住，必须反应足够迅速，保持观察四周被洪水夹带的杂物，以免被击中。如今，地球无时无刻不在发生灾难，海啸、地震、火山喷发、龙卷风、台风、瘟疫等等。这些恐怖的天灾让我们深刻地明白，在大自然面前，人类犹如蝼蚁般渺小，并且在这短暂的一生中，珍惜眼前幸福，心怀敬畏之心，对待自然和这个世界。感谢大家观看，欢迎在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如果觉得我们的视频不错，记得关注我们，你的订阅和关注就是我们继续做下去的动力。长按点赞也能让我们做出更好的视频。在这里真诚的感谢每一位支持我们的朋友。生活是美好的，大家照顾好自己，我们下期视频再见。